我一点心疼的。今年我第一次在晴天跟肖老师合作啊，你不出去看看吗？啊，已经下了吗？已经安排好了。小二上酒。人情真谛要知道，爱情这东西就像一壶酒，每日一酒，滋味浓厚厚，小酌每秒，微醺的状态是刚刚好。不过是生活的点缀，闲暇的消遣，又何必执迷不悟？扎进那酒壶头呢？啊，张老爷，您是情感高手，高夫人可知道这事？我们家那个黄虎不良也罢呀。我来这里要知道他的爱对我来说有多重要，有多重要？像遇上树林不开花，那一望温柔如剑。哦，此情绵绵如冰川融化，情人似海湾。于是我纵身一跃，是要用生命去做一个勇敢。天真的男人都一样，我不一样，我们都知道。所谓爱没有冠冕堂皇，空喊口号胜似草。所谓爱本就是世难料，不是用心炫耀恩怨。醉翁煮烂大水。所谓爱只曾背靠全世界，也要诉说爱的忠贞。就是活下去的理由。所谓爱，我纵身一跃，是要与他共度余生。想一想自己的身份，老子是那些